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，每礼拜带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。你知道今年6月中到7月初，全世界最热门的体育赛事是什么吗？答案是欧洲国家杯足球赛，简称欧国杯或欧洲杯。估计呢，光是收看转播的总人数就会高达19亿人。不过，如果看看比赛现场，就会发现看台上的观众竟然通通没有戴口罩。他们一下大声加油欢呼，一下抱在一起庆祝的景象，看在3级警戒的台湾人眼中，可能有点羡慕，又有点怕怕的。今天这集呢，就要来看看激情四射的欧洲杯赛场上要怎么防止病毒传播呢？观众到底有没有遵守防疫规定？公共卫生专家又怎么看待这一场地球上最大体育活动的健康风险呢？4年一度的欧洲杯本来规划在2020年风光举办史上最大规模赛事，由13个会员国、13座城市共同举行，来庆祝60年的大赛历史。没想到因为 COVID-19 疫情爆发，被迫延期到2021年，而且因为疫情等等原因，稍稍缩水成11国、11座城市比赛。不过就像东京奥运一样，2020欧洲杯的名称并没有改变。事隔1年，这场盛会不只承载了足球迷的满心期待，背后更有赶快走出疫情的象征意义。Ça va être excitant, très excitant. Ça fait 2 ans qu'on attend et j'ai hâte. 问题是呢，赛事分散在11国，不止现场观众有群聚的风险，更代表跨国移动的球迷也可能加速病毒传播。主办单位欧洲足总一边坚持在疫情中办比赛，一面也强调安全第一。首先就要求各国评估当地疫情，限制场馆的进场人数。而针对现场观战球迷呢，也有一系列的防疫规定，包括必须要出示完整接种或快筛阴性证明，以及分流入场。而进场和室内空间呢，也得一律戴口罩，只有在座位上的时候可以拿下来。除此之外，个别球场还会颁布更多的防疫措施。看起来似乎是很努力在举办赛事跟维护健康之间取得平衡，不过实际执行起来又如何呢？就拿英格兰对苏格兰的英国内战当例子吧。在6月18号英国内战当天，英国打完2剂疫苗的人口比例已经逼近50%了。政府计划呢，1个月后的7月19号就要完全解除封城。然而，感染力超强的 Delta 变种病毒使英国6月份以来再度出现新一波疫情，每天新增确诊人数又冲破10000人大关，也让伦敦市长拜托苏格兰球迷不要大老远跑来看球。但有好几千人显然一点也听不进去。We've not got tickets, but we've got cheap we're tickets. opening get tickets. We've got cheap tickets. We've got a boozer. And that's all that That's matters. all that matters. Why wouldn't you come down? Biggest game of our lives, mate. Why would you never come down? 很多人根本买不到球赛门票，但就是要揪团到伦敦嗨一回。至于仔细进场的观众呢，显然也没在管温布利球场的防疫措施，例如不得击掌、拥抱或近距离肢体接触，以及每个人之间尽量维持1公尺的社交距离等等。尽管这场比赛只开放一半容量45000人入场，但看台上人人勾肩搭背，大声欢呼，谁还管什么病毒或疫情呢？激情四射的球赛过后，苏格兰当局在6月30号公布追踪数据，将近2000多名到伦敦看球的苏格兰球迷宣告确诊，其中有近400人到现场看球，另外1600多人则是到过市区其他地方。苏格兰在最近这一波 Delta 疫情当中灾情本来就比英国其他地方更惨，现在更是雪上加霜了。而类似的情况呢，也不只局限在英国，芬兰和俄罗斯在圣彼得堡的赛事结束之后呢，芬兰也传出有200多个新增病例跟出国看球的球迷有关。在欧洲整体疫情又重新拉警报的此刻，特别让世界卫生组织担心。We're not in opposition to the games occurring, but they need to be occurring bearing in mind that we are in the midst of a pandemic. These are events where people come together, where you can have these super spreading scenarios, and where the spread of the variants of concern, but also SARS-CoV in general,
can be accelerated. 尽管世卫专家干着急，不过为了重振经济与民心，好几国都抢着举行欧洲杯的最后一轮赛事。而就在22号，欧洲足总终于拍板，本届欧洲杯的准决赛跟决赛7月初通通在伦敦温布利球场举行。届时这3场比赛开放进场的人数将会提升到球场总容量的75%，也就是6万人之多。世卫组织担心随着2020欧洲杯迈入最高潮 ，Delta 病毒也会随着人潮散播到接种率相对没那么高的地区，让医疗系统再度面临瘫痪危机。而这样的风险不只是欧洲杯，从温布顿网球赛到东京奥运，到其他各种大型活动，恐怕都得小心评估。我是大风吹，我们下回见。Based on the estimated transmission advantage of the Delta variant and the using modeling forecasts, the ECDC is telling us that 70% of the new infections are projected to be due to this variant in Europe by early August, and 90% of infections will be of this variant by the end of August. So there is clearly a very worrying trend. There is something that compels us to continue being very vigilant. 最后要感谢所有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们，尤其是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：翁义顺、钟宣厚、九 man、应中豪、张宇安、炒饭小子、王俊哲、金爪机械、Jason Lin、魏酸人、明世科技有限公司、查克苏照相馆、台提菜、福手宾士卡车、黄蜂、惠成代书、James Lin、范设计室内设计研究室、CZH， 还有 Joseph Chan。谢谢你们，谢谢。